要搁一个 part 之前的流程之 CNC 的设置。CNC machining 前的准备工作是确保加工过程顺利进行的关键步骤。上一期我们提到了设计图纸的准备、材料和工具的选择，接下来是 CNC machine 的 setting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对 CNC machine 进行一个校准，确保 CNC machine 和图纸上的坐标系是一致的。这里面包括了设置零点、对齐工件等等。接下来，我们需要使用夹具将工件固定在 CNC machine 的 table 上，以确保在加工的过程当中，工件不会移动或者晃动。最后，我们要将选定好的刀具安装到 CNC machine 上，确保刀具的对齐以及深度的设置是正确的。CNC machining 前的准备工作是确保加工质量和操作安全的基础步骤。通过严格的 CNC machine setting， 我们能有效地避免错误导致设备损坏。最适合你的技术才是最好的技术。还在等什么呢？赶快来联系我们，了解我们的 training program 吧！点赞关注，让你成为你老板的老板。